大家好，我是狗，闲不住的我又出去了。经过9个小时的飞行，我们到莫斯科啦！耶耶！没来之前，我感觉莫斯科贫困潦倒，来了之后发现，哇塞，欧洲大北京！我们打车前往第一晚的酒店列宁格勒希尔顿，这也是制裁之后少数暂未完全退出的国际酒店集团。选择这个酒店是因为它这个楼是莫斯科七姐妹之一。莫斯科七姐妹是1947年斯大林修建的7座摩天大楼，它们分别是这个，以及我们这座列宁格勒饭店。酒店富丽堂皇，保留了苏联时期的印记和庄重感。但是进来之后发现这个反差感是有点大，因为整个房间呢，无论是装修还是设施，看起来就像是儒家。洗浴的部分儒家，洗手台儒家，卧室的部分的话儒家。办完入住，我们便急不可待地去探索这座城市。第一站便是艺术殿堂般的莫斯科地铁，酒店对面就是1号线和5号线的换乘站，共青团站，只有我这样的28岁以下过年团员才能过来。看着这华美的穹顶，点赞过10万，我就在这里跳天鹅湖。除了极致的审美，莫斯科地铁也有很多有趣的地方，例如这个摸了有好运狗鼻子，虽然他们已经被摸得锃光瓦亮。喂，摸摸狗鼻子。找了一个肯德基，只能说在俄罗斯点餐太费劲了，就是大多数人都不会英语，我们也不会俄语，所以鸡同鸭讲，好不容易才点齐了这些东西，2个起司汉堡，2份薯条，还有2杯可乐，一共是合成人民币30多块钱。这个汉堡和国内差不多，就是，但是没有同款，感觉是俄罗斯专属的，因为它里面的这个馅儿是一块鸡肉炸出来的，但是整体味道和国内是差不多的。一觉醒来不顾时差的困扰，我们搭地铁来到我最期待的景点之一——莫斯科红场。跟着我的手，看到前方就是克林姆林宫的外墙。后面就是最著名的地标，看到了吧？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莫斯科的心脏——莫斯科红场。那么我背后这个就是喀山大教堂。喀山大教堂在1936年的时候，斯大林为了阅兵把它给拆除了。现在看到的就是之后重建的这一座。这里是莫斯科的中心点，它已经成为一个非常著名的许愿圣地。在这个中心点，拿着一枚硬币抛出去，许下你的愿望，然后就有很大几率实现。然后我们现在身上是一分钱的硬币都没有了，为什么呢？我们好多1块钱的硬币啊！还有就是，你看他笑得多开心。上午10点，古姆百货准时开门。虽然各大奢侈品已经撤出，但依然不妨碍他优雅的屹立在红场旁。古姆百货至今已经有100多年历史，它最出名的除了天价厕所，还有冰淇淋。卖冰淇淋的大妈不懂英语，但也是接待过全世界各地游客的老大妈了。瞅我一眼就知道我要什么口味，直到我们蹩脚的说出一句，大妈瞬间温柔笑了，温暖融化了我刚买的冰淇淋。那我再说一句吧。这是香草，香草怎么说？Vanilla， 有点像英语。Vanilla， 嗯，我就说了个吧，他就听懂了。我只认识俄语的那个吧。好吃吗？就普通香草冰淇淋。来试一下。他在录是吧？嗯，蓝莓味道很浓很浓，但是吃起来就是普通的。冰淇淋的味道，原来技术原因是全球通用原因啊。沿着莫斯科河和克里姆林宫外墙一直走，就看到了基督救世主大教堂。这里是基督救世主大教堂，从他名字也知道，是为了感谢耶稣基督拯救了俄罗斯人民。他是当年沙皇亚历山大一世下令修建的。他本来是想参考罗马的万神殿，但是你看他现在根本不像，是因为教堂从立项到设计完成经历了整整20年，沙皇都换了一个。
然后最后的设计是参考了君士坦丁堡的索菲亚大教堂。然后等到他教堂真正被竣工那一天，大皇又犯了一个。在苏联时期，大力主张是把它给拆掉，后面确实也拆掉了。为了建苏维埃宫，是当时设计的世界第一高楼，楼上面有一座非常巨大的列宁的像。但是由于当时国内的经济问题以及二战，导致这个工程就烂尾了。在赫鲁晓夫时期，剩下了一个地下室，所以他当时把地下室改成了一个公共游泳池。苏联解体之后，把这座大教堂重新建了起来。吃午餐的时间到了，免费的面包，不知道你要哪一个？我要软的，我先撕一半吧。这个肯定是硬的，这个很软，是吗？还是热的？这是一上红，不，这是牛肉红菜汤。感觉是从来没有吃到过的一种味道，可能它就是纯的红菜的味道，也很好喝的。红菜是什么味道？知道，一会儿尝尝。这是刷锅水，这是鲈鱼三文鱼土豆汤。我的汤里面料特别的丰富，除了有鲈鱼、有三文鱼、有土豆之外，还有一个我意想不到的东西，就是薏米。薏米我以为只会出现在中国菜里，没想到在俄罗斯菜里面也会有。就汤一口下去之后，让我瞬间感觉回到了格鲁吉亚。格鲁吉亚菜几乎每一道菜都萦绕着这个西芹的味道，特别特别浓的西芹的味道。没想到我一个平时看也都不会吃的东西，却是全桌最佳。黑虎虾仁和各类蔬菜铺在滋滋香脆的面包上，一口下去我惊呼，这个蛮好吃的。哇，这个虾味真好吃，嚼一口之后这个虾的味道就瞬间迸发出来了。我的主菜是大坨三文鱼配菠萝。Sorry， 不是菠萝，还土豆，烤了跟菠萝一样，还不如放菠萝呢，没啥特色，差评。我点的主菜是他们家的招牌，羊煎肉配土豆泥，先尝尝。你感觉有点硬，哦，它都不需要切，直接就下来了，超好吃。我不知道他怎么做的，就是。像是炖的吧，还可以这么软烂。吃了5000多，教堂景观占4000。莫斯科实在太大了，一集也逛不完。下一期和我们一起去看这里、这里、这里、这里，还有这里，然后坐火车去圣彼得堡。下期见，拜拜。